76岁的曼联传奇主帅福爵爷，一个半月前五月遭遇脑溢血，手术后6周正在不断好转中。消息人士披露，福爵有信心新赛季开始时就能回到老特拉福德董事包厢，观看曼联8月10日周五第一轮英超迎战莱斯特城。目前，福爵正在柴郡的家中养病。一名老爵爷的家族朋友告诉星期日《太阳报》，福爵能够战胜这次的严重疾病，无异于躲开了一发子弹。6个星期前，福爵在 ICU 接受4天护理后，离开索尔福德皇家医院时，医生告诉曼联传奇主帅，你能活着已经相当幸运。脑溢血患者1个月的生存率只有 56%， 其他 12% 到 39% 的病人可能遭遇长期后遗症，无法独立生活。但消息人士表示，福爵有信心下赛季回到梦剧场，现场观看他的心爱的曼联比赛。最近几个礼拜，福爵除了在家静养，也观看了世界杯的比赛。当然，在接近4个星期时间内，他都需要24小时有专人监护。爵爷的妻子凯西和儿子达伦·福格森等亲人都陪伴着他，昔日弟子 C 罗等人也都第一时间发信息祝福和鼓励他。消息人士披露，福爵绝对是躲过了一发子弹，能够活下来他心存感激。医生告诉他，医学数据表明他能生存下来相当幸运。他的病情一度看起来非常危急，不过自从回到家中，他受到了亲朋戚友的鼓励，还有世界杯，阿历克斯为 C 罗加油肯定比支持英格兰更多。他还没有完全康复，但每个人都希望他尽快恢复健康。当然，福爵最挂念的当属他执教26年半，拿到13次英超冠军、5次足总杯、4次联赛杯和2次欧冠的曼联。如今距离曼联的英超新赛季揭幕战还有25天，福爵有充足的时间再次创造奇迹。8月10日，老特拉福德，曼联与福爵不见不散。